仓六五三五，我们先看一下，这是整个主机的电柜，这是机停按钮、启动按钮还有停止按钮，就是在自动状态下的启动、停止和机停。这一个呢，是选择的按钮，如果打到这儿。这是送纸板的状态，打到这儿是在生产过程中不送纸板的状态。如果要是选择不送纸板的话，就把这个选择按钮打到这儿；如果选择送纸板，就打到这儿。这个是温控表，温控表呢就是上下刀的温度，就是下刀的温度。封切的时候下刀的温度。然后这个是触摸屏上的主画面、参数画面、自动画面和手动画面，还有返回键。参数我先选参数，参数这是需要设的几个参数：纸板到位延时、封切时间、吹气的时间和封切保护的时间。参数选好以后呢，按返回键。这就是自动状态，这就是自动的界面，点一下自动键到了自动状态。这是封切，然后报警复位、报警提示这一个，把它按到手动，现在显示手动，再按返回。再按手动，这就到了我们的手动页面。手动页面这挡板气缸，这是挡板气缸，这个。还有推平气缸，这个推平气缸，这就是推平气缸。推平气缸，后面的是这还有压平气缸，压平气缸在那儿，在后边这。后面这个，这是压平气缸。然后上刀和下刀这两个，上刀和下刀气缸。下刀气缸，刚才这叠的，然后上刀气缸，这就是上刀气缸。吹气气缸就是吹气的，就是它封切完以后，为了让它冷却，这就有个吹气气缸，这是吹气气缸，前输送后输送，这就是这前输送。后面这个是后输送，后面是后输送，纸板气缸就是这个，这是纸板气缸，纸板气缸就是送纸板的时候需要用的。现在我重点说一下这个纸板气缸的调节这个要求。一般情况，我们调的时候，在手动状态下，先把它调到这个位置合适的，然后再走自动。